小牛同学，你的快递到了，都是你的两个。啊，那个是笔，你不是说你那个笔好用吗？那个笔之前给刘小爱买错了，买成蓝色了，她说特别好用，给买个地中心的是吧？还是上次那个包装。对，比较简约的。你们班都用黑色，不用蓝色吗？我们平时写作业的话，你不是正规的，你自己用蓝色、用其他颜色笔都可以。哦。那你为啥不用蓝色，又要我给你买黑色呢？只是觉得这种笔好用，想用才哦，给它装起来的。你同学都说你那个笔好用啊。妈妈，你以后再多给我买几支，我的同学说让我帮他测评。都买几支什么笔噻？就是那种好用一点的笔呀、你这笔都不好用吗？好用啊。他们都说哪个笔好用啊？他们没用噻。啊，那你觉得哪个笔好用？我觉得这种这个地中心的笔好用啊，这其他的不好用吗？其他的还可以吧。嗯，这个还有吧？没有。这个又要买了？只买被 T 恤踢啊？了，只买不 T 买恤，T 恤了。好吧？容量有点小是吧？笔多了都装不下，你要不就别装那么多笔吧。是喜欢那些笔而已，还有一些笔都在这里，装不进去了。牛小爱的书包粘得满满当当的，到时候给牛小爱给他们分享一下你的语文笔记好吗？他们好多人语说，文笔记，对，我自己都看不清楚我自己写了啥。好多人在问了，下次没事我来分享。好，拆这个快递，这个是牛小爱的床上用品四件套，对，特别可爱的。这牛小爱自己挑的款式，哎，这个摸上去好像没有这个棉好呀，我们这个买回来的时候也是和它一样的，又用就好了。呀，你给它做别了。嗯，好吧，铺一下看看咋样。这不知道是个啥图案，我都忘记了。书包真碍也事，好美，它里面是格子的。格子的，特别好看的。噔噔。以前刘小爱的床单全是粉色的，现在这个格子的应该铺着好看。要不要帮忙？真可爱。这个 B 面的是格子的，正面的是个啥我忘了。看，有小草莓，有小狗狗，有小兔兔。哇，这就是漂移的感觉。啊，这个咋样？好看吗？还可以吧。好看啊。很可爱。以前喜欢粉的，现在喜欢这种。这个是不是容易弄脏啊？这个不容易脏，这格子的，床单是格子的，好吧，给你洗一下，先洗一下，好吧。嗯，洗了再换。这个格子太可爱了。格子的可以当正面也可以。挺可爱的。还行。你觉得这个衣服买的太短了，以后不能买这么短的衣服，肚脐眼都露出来了，知道吧？有尝试一下就行了。这刚买了一个衣服，太短了。我说他没短的就让他试一下，以后不能搞这么短的，学生肚脐眼露出来不好看，是不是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这种衣服好看。你就是喜欢那个链子是吧？但是老是露肚脐眼不好，放假在家里可以穿一穿，在学校就不太好了。我现在已经不 like 这个，我喜欢这个。喜新厌旧又，下次不买了。洗去喽。